港湖地区选出的立委高嘉瑜，这次来参加内湖区公所举办的露天音乐会活动，在现场除了跟民众热烈的互动、拍照留念，也特别赞许这样的音乐下乡活动，对于地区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休闲亲子活动。从现场可以发现，许多家庭总动员在草地野餐、欣赏音乐与演唱，气氛非常的悠闲美好，仿佛置身在国外或深山的感觉。 我们内湖南港这边的艺文活动很丰富，尤其是在我们大湖公园的草坪上，常常假日这个亲子都会来这里游乐。那如果有这样子的音乐表演，搭上今天的天气，其实还蛮适合全家大小一起在这里欣赏音乐。那夏日晚风在这样子的一个气氛之下，提前来度过愉快的父亲节，欢迎全家大小一起来我们大湖公园一起来走一走。还有人住附近吗？对呀。 走路来就可以啊，走路来，对不对？享受这么好的这个跟国外一样，然后这个音乐，然后这边度假，那个树下还有人，好像以为在露营一样，人家以为你在这个坚持山上，就是在大湖公园，坚持山上，就以为在山上露营就没有，就在城市里就有这么好的地方。谢谢，谢谢，对，在这里就是湖光山色，因为。 在这里就是湖光山色，因为在台北市中心有这么一个可以休闲，然后有这么美丽风景的地方，真的非常难得。那再加上我们这里的民众其实也都非常的友善，所以我觉得在这里就可以感受到说，台湾人那种开心自在的一种环境跟很棒很舒服的一个气氛。立委高嘉瑜表示，透过艺文活动，让更多人走出户外，来认识这个风景优美的大湖公园。 而透过艺术活动，也让有山水之美的大湖公园增添人文气息。立委高嘉瑜也邀请民众有空就可以来这边走走逛逛，坐在草地上亲身体验大湖公园的自然魅力，非常疗愈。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。